姐姐，我不想再受折磨了。你可不可以帮我把那起借走了呀？你跟着我干嘛？找人。找谁啊？大人。大人？我不是。姐姐，我是你隔壁家的邻居小朋友，我遇到大麻烦了，你帮帮我吧。我的数学不好，考试总不及格。昨天老师发了练习卷，我又不会做。我爸爸知道了又该罚我了。你太可怜了。姐姐，我不想再受折磨了。你可不可以帮我把练习借走了呀？没问题。小孩不得了了，找人带错卷子，脸上苦情戏了。你怎么才肯帮我？没工夫跟你扯皮，走开。好姐姐，要不你辅导我做题吧。嗯，求求你了，考虑一下嘛。味道不错。这饭谁做的？啊，那个恶毒的爸。那我不喜欢你爸。有爸就不错了，这走吧。你想要啊，送给你。这小小年纪这么凶，你这卷子做不及格，你爸真会罚你啊。是啊，我已经很久没碰电视了，每次考试考不好，爸爸就一年一年的罚我不能看动画片，你说惨不惨？哎，罚的真惨。快点快点，我上学要迟到了，赶紧教我把这卷子做及格。知道我外号叫什么吗？什么？神功小白龙。这世上就没有我搞不定的事儿。这世界很酷。